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BIOS TV。 然后今天要开箱的是 PUMA 的儿童短袜，这样一组呢是六双，我看到六双，一二三四六，它是两种配色，那这样一组呢239块，等一双到还不到40，快到40块，那小朋友穿习惯它的，所以又再买一次。看到里面还蛮厚的，就是那种外面很薄的棉。然后去好事多呢，还有看到另外一个比较迪士尼卡通图案的袜子，那感觉又不是这么的透气，跟会吸汗，所以后来就没买。还是买PUMA的，因为穿比较习惯。好，这边是 low cut， 就是比较短的，还是适用16到18公分的脚。看这后面，然后这个是。好事多直接进口的，然后打开看一下，拆开一下，好，把它剪开了，但是它们都穿在一起了。啊，左右脚都是一样的版型。看一下，这是浅灰色的，那詹姆士买普马的袜子也买了好几次了，所以觉得蛮耐用的，蛮耐穿的，还不错。如果有小朋友的话，可以考虑买这种的普马的袜子。好，那开箱到这边，谢谢收看。